美丽的夜色已经来临，还是看着这个波光粼粼。那个温泉的池里面有人。今天是跳到这个，今天温度是80多，跳到这个冷水池里也非常多。今天是美国的春晚，等于是橄榄球超级碗的比赛在今天下午进行啊，而且现在。冬奥会的比赛也在展开之中，也在展开之中啊。美丽的夜晚，春风吹醉的沉醉的夜晚，春风沉醉的夜晚。珍惜大好的春光，珍惜美好的清晨。水是这么的蓝，天是这么的，月亮今天是13，还有两天，月亮能够变得圆一些。春光明媚，吹面不寒杨柳风啊，这个天不凉了，很温柔的风啊，是温柔的风。下一周可能会下雨。让空气能够湿润一点。温柔的，感谢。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，谢谢您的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。这是正在看比赛了，有这种 party 的这种感觉啊，老美了，看这种比赛，美国人也是很爱聚会的啊，远方的星星。拜拜。